孟参老和尚曾经讲一个真实的故事，他在北京有个师傅，这个师傅不会敲法器，也不会做法师，他要盖庙，也没有信徒，怎么办？他就每天拜地藏菩萨，拜了三年，业障消了，有功德了。来了北京的一个乡绅，看到这个老和尚怎么诚心，就发心给他盖庙。一下子就盖了起来，这就是护法的力量。经常去寺庙烧香拜佛的人，都想知道佛菩萨有没有保佑自己。很多人心中都有一个疑惑：佛菩萨如果保佑自己，自己要如何才能知道？很多人认为这世间大多数人都没有见过佛菩萨，然而实际情况恰恰相反。这世间每一个人众生都见过佛菩萨，当你身上出现这两个征兆，就说明菩萨正在保佑你。华严经中记载，现有菩萨名文殊师利，与其眷属一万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佛经中记载，文殊菩萨经常会在五台山为众生说法。可为什么我们见不到文殊菩萨？很多信徒不远万里来到五台山朝拜，都想得到文殊菩萨的加持。可为什么很多人没有见到文殊菩萨？其实并不是文殊菩萨没有出现，而是你见到了菩萨，却没有认出菩萨来。传说文殊菩萨会迎接前往五台山的每一个人，很多高僧大德去五台山时都会遇到文殊菩萨，很多信众去五台山也会遇到文殊菩萨。菩萨再度化众生时，会根据众生的不同形态和众生的不同处境，示现不同的形象。真正的菩萨不一定是出家相，菩萨还会示现出愤恨相、慈善相、贫贱相、富贵相、怯弱相、勇猛相、残疾相等等。其实你去五台山拜佛时，路上遇到的每一个人都可能是文殊菩萨，遇到的每一个众生都可能是菩萨的化身，只是你不认识菩萨而已。佛记弥勒真弥勒，分身千百亿，时时是世人，世人皆不识。第一个征兆，经常遇到贵人。出现这个征兆，其实就是菩萨对你的保佑。你身边遇到的每一个贵人，都是佛菩萨的化身。如果你不小心落水，那个奋不顾身救你性命的人，就是真菩萨。在佛教当中，有一则故事。从前有一个人不小心掉进了海里，那人对观音菩萨十分虔诚，他相信观音菩萨一定会来救他。没过多久，海面上飘来一块圆木，那人并没有理会，只是一心祈求菩萨能来救自己。又过了一会，一个船夫划船经过，船夫要伸手救那人上岸，可那人拒绝上岸，并坚持要等观音菩萨来救自己。最后那人死在了海里，后来他真的见到了菩萨，他在菩萨面前抱怨菩萨没有救自己，可菩萨却说，我曾化作圆木和船夫，两次想要救你上岸，都被你拒绝了。那人听完菩萨的话，后悔不已。如果菩萨真的示现出菩萨相，可能会吓到每一个人，所以菩萨为了方便度化不同的众生，会示现出众生能够接受的形象。在我们身边，那些曾经帮助过你的贵人，都是一尊菩萨。第二个征兆，经常遇到恶人。维摩诘经记载，那些大恶之人其实也是佛菩萨的化身。当年佛陀身边的提婆达多就是这样的人，提婆达多就是帮助佛陀修行的菩萨。
在我们身边，经常伤害我们的人，其实是来帮助我们消除业障的佛菩萨。如果没有那些伤害你的人，你就不会进步，你的业障不会消除，你就不会修成正果。别再抱怨见不到菩萨了，其实佛菩萨一直都在加持你。如果你能用一颗慈悲心、恭敬心去对待每一个众生，就会发现原来每一个众生皆是佛菩萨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感恩阅读与分享。人的气场是看不见的，但这种力量是巨大的，就像万有引力一样。我们每个人身上的这种气场无时无刻不在影响你的人生。这种气场是怎么形成的？你的观念、你的信仰、你的环境、你的朋友、你的呼吸、你吃的食物、你的欲望、你的静息与睡眠等都会影响你的磁场，这些气场就形成你的气质、你的运气、你的命运。那么什么能影响我们的气场？看看下面几点。一、意念场，你想什么，你相信什么，你就有什么样的气场，这也就是吸引力法则。你的思想吸引你想要的东西，你是积极向上的思想，你的气场就是积极向上的。你的思想是消极负面的，你的气场就是消极负面的，同时吸引消极负面的人和事。所以要加深你的正能量场，就要有积极正面的思想。具有赚钱意识的人经常吸引金钱，而具有贫穷意识的人总是引来贫穷。通过你的思想、语言和行为，他们将为你所意识到的事物打开通道，无论富有或贫穷，都恰如你所想的状况那样满足你。一个人在心里怎么想，他就会是什么样。你一直很害怕的事物总是向你走来，也就是说，你所强烈意识到的事物总是会来到你这里。思想是因，与你思想相一致的人生和境遇就是你的果，你的因会吸引来果，这就是种瓜的瓜，你种下什么因就会收获什么果。知道这个法则的原理后，你就会运用思想的巨大能量来追求你所想要的一切，你会变得有自信，你会知道世间的因果法则，你会懂得正确、积极、正面地运用你的思想，人的心脑和一身心开放后，振频就降了，与天地一时信息振频就通畅了。人体就是一个很敏感的信息场，无时无刻都在与外界的信息、能量进行交换。二、爱的气场，爱是宇宙间最强大的气场。因为它和宇宙和谐一致，爱是你身上正面的气场。只有发出爱，你才会吸引爱，所以不要只爱你自己的那抹小我，要爱周围所有的人，爱你的朋友、父母、爱人、亲人、同事、敌人、地球万物、一花一草。你发出的爱越多，你积聚在宇宙间爱的气场就会越大，同时你收获的爱也就是爱。爱是一种物质，一种气场，你发出爱，宇宙就有你爱的气场。一个人积聚的爱的气场越多，他就会吸引更多的爱。当你有困难、有危险的时候，宇宙会发出各种信息让你感知到，这就像灵感一样。灵感发生于有爱的地方，孩子和妈妈、双胞胎、恋人和朋友。只有两个人爱的意识体的气场，才能让他们能够相互共振。虽远在天涯，但爱让意识体联系到了一体，他有危险他会知道，他有爱他会感知得到。你某一天想起一个远方的一个朋友，忽然你的这个朋友打电话给你，
两个相爱的人虽远在天涯，有时也会感知到对方的爱。一个人广做善事，他就积聚了宇宙间的爱的磁场。当他有危险时，他的潜意识会有感知，身体哪方面不适或出现信号，让他知道，然后避免灾难。就算真有灾难，他也会化险为夷。做任何事不要以为别人不知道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不以恶小而为之，不以善小而不为。这和佛家的因果思想是一样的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你会发现包括你在内的大量的低能量人，偶尔也会幸运地遇到高能量的人，他们总是那么积极乐观，总是那么快乐，总是那么具有影响力。